这26岁来自吉林餐厅的领班，女嘉宾小鸡24岁，同样来自吉林售楼销售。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啊！这段感情可以用一波三折来形容。我想你们先跟老师们介绍一下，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吧？我们两个是在一次相亲上认识的。啊。当时是我陪同我闺蜜去相亲。当时吧，我闺蜜因为相亲过很多次，她就是不想再去相亲，非拉着我。当时，然后我们三个觉得就是聊得挺好的，觉得是朋友，就留个微信。当时也没想那么多。后期就是我对象就是一直在追我。啊。然后我就觉得吧，就是也挺好的，就在一起了。我俩在一起之后，这件事我就一直没告诉闺蜜，因为我们两个在一起了，没有跟她闺蜜在一起。啊。我也感觉这件事特别尴尬，就没有告诉闺蜜。啊。结果她闺蜜忽然有一天就是突然给我发短信、发微信，约我出去玩，因为她不知道我俩已经在一起了。啊。这样想整的我确实心里挺不舒服的。后期有一次我俩逛街，我跟我闺蜜逛街，跟我说想找她出来，当时我就不愿意了。我给你发信息，我说你别来了，说你装病也好，加班也好，怎么样你就别过来了。她非得要来。啊。她一直告诉我装病，这件事就是能拖就再拖。我当时我想的是啥，就是等她有对象之后，咱们再告诉她，也不急啊。就这样，主持人她一拖再拖啊，结果拖到最后，她跟她闺蜜决裂了。啊，怎么发现的呀？这事儿一定是。后期就有一次，就是我们俩逛街嘛，主持人，我跟我对象逛街，让我闺蜜看到了，我闺蜜当时就可生气了，跟我说，你这在撬我墙角呢，撬我男朋友呢。其实并没有说在撬她男朋友啊。刚开始的时候，咱俩在一起的时候，我就告诉你，我说咱们早晚一天她会知道，纸包不住火，这件事瞒不住啊。你告诉了吗？我怎么没告诉？后期你怎么做了？我因为你，我闺蜜没了。不，后期你怎么做的？不，我先不管后期他是怎么做的啊，我先把前期的事儿梳理一下啊。我现在稍微有点迷糊。你陪你闺蜜去相亲，结果你们俩好上了，是吧？她追的我当时就是追了我有1个多月吧。啊，那也很正常，相亲嘛，她追你，她没看上你闺蜜，这也没什么。我其实好奇的是说。既然人家是你的好闺蜜，对吧？你们俩看上了也没什么事儿啊，为什么不告诉人家呢？因为吧，当时是我闺蜜跟她相亲，不是说我再去相亲，因为这头是我好姐妹儿，那头是我对象，我没法去说。不是，这没有什么没法说的呢？后期就是她就是怎么说，一直给我对象发信息，我挺不乐意，挺不情愿的。接下来我就问了，人家给你发暧昧短信，你为什么不说我有女朋友了呢？因为当时是她闺蜜相亲，不管跟谁相亲呢，我有女朋友了，我就告诉她呀，我管你们俩是闺蜜还是什么呀？我推测，我出于她俩是好姐妹，不想伤她俩的感情。那我就推测你跟她闺蜜也还挺暧昧，要不然她闺蜜傻呀，你一个动作都没有，又逛街吃饭又什么还都叫着你。她是不知道我们俩在一起了才那么叫的。对呀，她不知道你们俩在一起了，她要追你，她追你，那你应该有明确的态度啊。你还是暧昧了吧？不是，当时吃饭的时候只为礼貌性跟她说了几句话。哎呀，你这礼貌性还挺有魅力。那总而言之就是你为她丢了闺蜜是吧？后来吧，我就觉得我因为她，我这姐妹我失去，就是说我选择，我就觉得挺重视这段感情的。啊。但是你的重视法，主持人，你知道一个人男人在外边一天50块钱能够活吗？50块钱，我给你20块钱都不错了。我总需要，我一个男人在外边，我有同事，有朋友，我总需要有面子吧，对不对？你总有说的。后期你怎么骗我的呀？我怎么骗你了？在你手机里看你跟你个女同事各种暧昧的短信，什么宝贝儿啊，亲爱的。那是我一个普通同事而已，只是关心了几句而已。他在短信里说啊，说我对象是母老虎，想找一个就是跟那个他一样的女朋友，温柔善良的。什么话呀？我没有说他温柔善良，我只是说他挺通情达理的。那你俩单独出差怎么回事？孤男寡女的？因为我是餐饮领班，我们需要晚上升当经理培训，我们这2个人去的，我们也没有发生什么呀。为什么说？什么也没发生，谁能信呢？一路上在火车上我们也聊聊天，聊聊生活，聊聊感情，聊到你了。跟他过就算了。聊到你之后，我同事也没有说你什么呀。他反而会说你们在一起了，就要感情好好的，不要总争吵。结果你呢？他安的什么心啊？他当然安的好心，如果坏心会这么劝我吗？我回来之后一五一十，一字一语都告诉了。结果他就说我俩肯定有什么事情。后来他跟我说分手。我当时来气，当时我也分手了。我说咱们就这样吧。就是你们曾经分过手，后来怎么又好了呀？
中间我们两个分了半年多啊，然后之后我也知道他一直没处对象，我也没处，然后中间就出点小插曲，我母亲生病了啊，他跟他母亲感情特别好，我知道这件事第一时间我就过去了哦，因为我俩在一起过，我一直放不下了，说实话，对他还是存在真感情的。然后之后通过这件事我觉得就是我们两个之间还是有感情，当时我就寻思再给他一次机会，我所以说跟他和好，但是他变本加厉，还跟之前那女同事联系。我怎么变本加厉了？我对你不还是一心一意的吗？在他手机里我看跟那女的去那个哈尔滨的火车票，你怎么解释？我们去哈尔滨是有原因的，我俩去哈尔滨这次，是因为我这个女同事她父亲就是病重了。她父亲病重跟你有什么关系啊？一直以来都是她一厢情愿，我有什么办法呀？她一厢情愿，你不去他能一厢情愿吗？我不理他呀，结果他把我照片给他父亲看了。你不理他，最后你不还是去了吗？你说他把我照片给他父亲看了，如果你实话实说，你干嘛去了？我就是假装当他一次男友。哎呀，我跟他没什么关系，他老父亲病重啊，老人家就想看看女儿的未来呀。我去了，是这意思吧？只是因为他一直……那他父亲在病床上拉着你的手跟你说了些什么呀，孩子？他父亲更没说什么，就说让我好好照顾他，好好照顾他。那你就好好照顾他去吧。啊，我就硬着头皮去，我是真不愿意去。你不愿意去，你不还是去了吗？我实在没有办法了，他把我照片给他父亲看了，他只是为了老人一个遗愿。哦，好吧，这事儿听明白了。我现在可以问你几个问题吗？其实你跟她的闺蜜一直是暧昧着的，是还是不是？不是，我没有。不可能不是。如果不是，不可能她跟她的闺蜜闹翻。只是她闺蜜给我发了几次微信之后，我回了几句。你看看，我要再往，一直是断断续续的联系。我跟你说，如果要把这件事情真的咱们还原到生活里，其实说白了就是这小子一直有脚踩两只船的嫌疑。一度时间，他在你和你闺蜜之间是脚踩两只船的。你跟你那女同事就真的那么简单吗？我们真的就那么简单，这什么事都没有发生。真的，真的。你觉得谁会信呢？单独出2次差。单独出差不是个事儿，为什么你那么怀疑呀？不是我怀疑，他跟他那个女同事说我各种不好，说他怎么累跟我在一起，有什么事你可以回家跟我说，为什么非得跟他说呢？其实这一幕我觉得似曾相识哎，就好像他相亲没相中你闺蜜，相中了你一样啊。为什么你会那么紧张啊？因为你发现相同的桥段怎么又出现了？不过上一次那个桥段获利的是你，这一次可能是他的女同事了。行了，老师们看看这事儿应该怎么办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坦白说，有的时候我们做好人是因为我们觉得亏欠对方，所以我们想要多做一点什么来让自己心里好过一点。可是恰恰就是这种想要让对方好，又把事情弄得更不好了。首先是你，对吧？好，我相信你说的，一开始你的闺蜜对她没意思，但是她对你有意思，对吧？然后呢，既然你闺蜜不要，你就捡来用了嘛。人家闺蜜是要的，问题是。但她一开始不要是吗？对。好，但她后来突然又想要了，对吧？就是我俩在一起不长时间之后，她告诉我。我告诉你，这一件事情错在你。在你一开始发现呢，你有可能会跟她在一起，你要接受她之前，如果你真的把闺蜜当闺蜜，你一开始就该告诉她了。那不叫善良，是你的逃避。因为你逃避了当时的这个压力，所以就让后来的压力呢，像滚雪球一样越来越大了。你在一开始没有告诉她，后来就更说不出口了。你如果在一开始就告诉你闺蜜说，哎，那天你那个相亲的男的，你真的没好感是吧？你没兴趣，可他追的我能接受吗？如果真的是好姐妹，这话有什么不能说的？这表示你不相信你们的姐妹情谊，你不够相信友情。接下来，你也不相信爱情啊。你跟你的闺蜜后来交恶了，这笔账要算在她头上，这是哪一个道理啊？你在这家店没付钱，所以在下一家店的老板你就对他特别苛刻，有这个事儿吗？你跟你闺蜜的感情处理的不好，这笔账不该由她付，因为一开始是你说不要告诉闺蜜的。对。所以当你对她特别严苛，她觉得压力特别大的时候，恰巧你们两个有一个地方非常像，她无法抵抗面对闺蜜的为难这件事情，所以她选择逃避。你也是啊，你在她对你极加控管的时候，
你也没有办法直接直面他，告诉他我不要你这样对我。你跑去跟另外一个女人说，这算什么英雄好汉啊？这不是另外一种逃避吗？你们都避开一个你们觉得比较困难的事儿，去找了一条比较方便的路，但是这个比较方便的路是未来会带来大麻烦的。然后你还得去演人家的男朋友，接受人家一个病弱的老父亲一个蒙在鼓里的请托，你这是帮了他还是害了他？感情上是不能用施舍给人家感情的，也不能够演人家的男朋友，演人家的女朋友，或者是假装我们没怎样，因为所有此刻的逃避都会变成未来的报应。你们现在想要演好人，其实都在伤害别人。所以我说吧，爱这件事，对自己诚实，对彼此诚实，也要对你们身边的朋友诚实。你们都诚实面对自己，才有可能看得见未来。谢谢老师。我先对所有的那些女性喜欢带自己闺蜜一起去相亲啊、去约会的这些朋友们一个忠告：千万不要带自己的单身的闺蜜去相亲。知道为什么？第一，之所以你能跟她成为闺蜜，至少她是有相同的兴趣爱好、共同语言，很可能有相同的择偶标准。同时，这个闺蜜又非常了解你，你的好，你的不好，你背后不想让人知道那些事，她都了解。在这个前提下，你带着她一块去相亲去了。如果看到了你喜欢的，那这里至少50-60%这个闺蜜可能也会感兴趣。如果这个男生不好，那无所谓了，这闺蜜你肯定得征求她的意见嘛。闺蜜肯定说这不好那不好这不好那不好，肯定不能在一起吧。如果好，如果你的闺蜜再看上了，她一样也会跟你说她的不好，然后闺蜜就上手了，就如同可能你一样。这是一个忠告啊。咱们回到你们这件事儿，你虽然没有说太清楚，你跟闺蜜是否之间你坦诚了你和她之间是为什么在一起，但至少你心里是有虚的，至少说明你跟你的闺蜜还真谈不上什么特别好的朋友。因为你既然知道如果你们在一起可能会伤害到她的话，为什么要在一起？如果真是说为了爱，当然我可以去，但是为什么不能明说？为什么要让她去帮你去掩饰？是不是你或多或少还有点怯怯的暗喜说，哎，你看他看上我没看上你，我比你强。我不知道你到底出于什么目的，否则这条路走的是非常的不明智，不光明磊落。而他呢，也属于那种朝三暮四，一直在选择当中的。他的眼光很广的，不光是你闺蜜的闺蜜就是你了，然后还有他的女同事，他一直在选择比较。你可能是在某些方面比你闺蜜要强，但是不好意思，马上另外一个女同事在某些方面也比你强，至少女同事不会看着她。而你为什么要看着她呀？因为你根本就不信任她，或者说你根本就不够了解她。可能就是在那种感觉里的突然，她看上了你而没看上你的闺蜜，在比较当中你突然从她身上发现了你自己的优点，一下你自己有了自我的一个光环，你会觉得她也好，然后你跟在一起，但你不了解她，所以你就要管她，你越管她，她越出轨。你不知道那女同事看上你了吗？你知道，一个女孩在自己父亲病重的时候要带着你说这是我的男朋友，种种的暗示，简直就不是暗示了，就是明示了，说咱俩能不能在一起。你还去跟人父亲说我可以照顾好他，你还跟着去聊感情，发短信说宝贝儿亲爱的，这是什么之间的关系？所以你呀，先知道自己喜欢什么样的人吧。如果你是单身的状态，你选择谁都是你的权利，我们无可厚非，但是千万不要既站在这边又觉得这边你管得严，你又这不好那不好，还不放开人家。所以明确自己喜欢什么，做一个决定。女孩你也别傻了啊，就这样。谢谢老师。谢谢啊。谢谢老师。你知道吗？当你跟他商议，背地里短信往来跟他说不要告诉你的那个闺蜜你们之间的地下情的时候，你已经在潜台词当中给了他一定的讯息，告诉他你是个做表面功夫的人，从某种程度上已经暗示了他
之后就可以跟别的女人暗自往来，也不告诉你。当他在做那些背后里的那些事情的时候，他丝毫不会感觉愧对你，因为你也是这样的人。我跟别的女人暧昧一点怎么了？我只要表面上对你好就可以了嘛，因为你对你的闺蜜都不坦诚，我干嘛要对你坦诚呢？因为你曾经是那样的欺骗了你的闺蜜，所以她也可以这样欺骗你，因为你们都是一样虚伪的人。你是需要多少女人来爱你呢？很多人都特别希望异性对我的好感越多越好，真的3个女人都爱上你了，烦死你。但是话又说回来，你怎么那么擅长萍水相逢？我跟你问一个细节，你觉得她的那个闺蜜喜欢你吗？说实话。后来她发短信能感觉到。喜欢吗？喜欢哈。你觉得那个女同事喜欢你吗？她既然那么找我，肯定是。所以你高兴吗？3个女人，你好高兴哈？不高兴。哼，不高兴，我看你那个嘚瑟样儿。但是话又说回来了，即便说在你的假意的表象之下，3个女人都对你产生了好感，但是你自己扪心自问，欺骗他人的感觉好吗？不好。恶心吗？恶心。恶心以后就不要再干这种事儿了，你忠心对一个好好的吧。不过坦率的来说，我对他们俩不抱希望，因为心怀鬼胎的人在一起的时候，可以为了暂时的共同利益而连接在一起，但是一旦外力撤除，你们俩各自的心怀鬼胎便成为了主要矛盾。事实上就是这样，当前闺蜜还在的时候，你们俩因为暂时的利益走在了一起，当闺蜜一撤，你们俩自己彼此之间就你争我斗。所以我不建议你们俩在一起，你们俩之间内心不够光明，不够坦诚，就这个。爱情这个东西是最纯粹的，它是一种纯粹的感受和感觉。你面对这么纯粹的东西的时候，你还要遮遮掩掩，还要谎话连篇，多累呀！放松吧。还爱他吗？问问自己。你还爱他吗？也问问自己。2位好好琢磨一下，来，一起进入黄金60秒。听了老师的点评和我自己深深的反省，我感觉我自己曾经做了很多错事，不应该欺骗你。那个女同事我以后不再联系，我希望能给我一次机会。我不能再原谅你，我为你付出太多，你一次一次的欺骗我，不想再跟你在一起。我不会再欺骗你，请你相信我。不可能，咱们没有机会了。我是真的爱你，不然你母亲去世的时候。不要再解释了，我不想听。你听我把话说完好吗？既然你母亲去世的时候，我第一时间在你身边，我就还是希望能跟你坚强地久。那你后期为什么又跟那女同事联系在一起呢？一次的，一次行，2次行，第3次，你再有第3次呢？以后你为什么不相信我？绝对没有第3次了，相信不了，什么事情不能再有再三？相信我一次，好吗？不行，我真希望跟你在一起，不希望就这么错过你了。真是那么决绝啊？因为我忍受不了任何人的欺骗，就包括而且他还是我男朋友。好，我提一句，你忍受不了任何人的欺骗，骗人。但是不要忘记，你自己才是谎言的开端。在做任何事情、任何选择跟责备别人的时候，先从自己反省起，永远是正道。我不觉得你们非要在一起不可，但是你们待会儿做决定的时候，我希望这一次，也许是你们的爱情当中唯一的一次机会，是你们都不要再有任何谎言的面具，对自己坦诚。你先对自己坦诚，再想想他值不值得信任。如果他谎言连篇，也是从你带起的。面对自己的内心吧，如果爱就出来，如果不爱了就走吧，好不好？2位，谢谢你们，请回吧。请关门。进一段广告啊！要旅游找途牛，途牛旅游提醒您，节目首播期间打开途牛 APP 赢100元现金券，更有火车票、机票、酒店优惠券领不停。
下载使用甜甜圈，提出情感问题，就会得到导师们的在线解答，并且有机会在爱宝中得到涂磊1对1的指导。使用微信摇电视参与互动，点击左上角宝箱抽取现金卡。那么这对年轻人他们自己的选择是什么呢？请开门。谁还记得是谁先说